接下来分享一下如何组装一台新买的电扇，14寸。这样，叶片。 主机，网子，底座，盖子，好，底座，插入这一只，哦，有4个洞，4个插口。 然后有一个插销，这有个洞，这样对准它，防呆，这样插下去就对了哦。好，底座第1层插好，换第2个主机插下去。主机有3个，123、123，这个朝外。 松开，好，锁紧，好，这样就完成。再来，这个网子有2个，一个是里面的，这有2孔，对准上面有2孔，下面1孔。 好，然后白的锁进去，正向锁进去，锁紧，锁紧即可。好，接下来是叶片，叶片它有一个1半的半月形的卡榫。 半月形的这边有一个半月形缺口，对准缺口插进去，可以进去了。所以缺口要对准。然后最后是这个盖子，反锁，因为这个是电扇往那边跑，我们叫逆向反锁。好，说好，再来就是这个盖子来。 盖子，保留1圈卡榫给另外一边。哦，这边有2个卡榫，右卡榫给这一层，左卡榫给那一层。好，然后上面这边有一个卡钩，对准任何。 最顶的那一个铁丝，哦，夹进去，咔一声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就完工了。测试一下，插电，耶！ 可以转了，成功。OK， 以上分享了，拜拜。这一台电扇是坏掉，我们就来修理一下，看看。 到底会不会修好呢？好，用这个山羊机油把它点2滴在这里，然后背后也点2滴，转一转，哦，看有没有救回来呢？好，打开电扇的马达盖子，
还有塞子，用这个螺丝起，这样它就光溜溜了。然后呢，用这个机油呢，哦，给它躺平的时候，哦，都涂一下啊，最后这边也是躺平的时候弄下去，这样转个几分钟，它就顺畅了啦。现在已经开了，是在转哦，然后这样就是成功了，又赚到一台电扇。好，再组装回去就 OK 了。修好了，又救回这台电扇 ，OK 了。这样就可以用一阵子。好，就这两样罗赖吧跟机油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OK， 以上分享。